涂山妖狐传承数千载，苦情树促成情缘无数，爱一个一世都无法相守的人值得吗？我希望的是和妖之间不再有敌意，不再因少数几个人的野心搅动祸乱而分离。这一次我绝不会再容你祸乱六域。胡妖小红娘月红篇，妖华剧台自选服务即将上架。你这个傻子。